刚出道的时候呢，那我们就我那个剧组说，那个把张晨光干掉这样子。那个时候他每天在催眠我。后来我们一起合作，我们两个就变成都抢戏里边的同一个女主角嘛，就这样子变好朋友。好朋友。后来他打电话给我，那个时候我在香港，他说你要不要回来？我说干嘛？我们演一个同性恋好不好？我演你女朋友这样子。然后我又胆大到说好，他说你来住我家，我们培养一下感情。结果我们两个就住在他的家里面，然后呢，他住楼下，我住楼上，然后我睡不着的时候就听着他打呼，他说。然后第二天我睡着的时候，昨天打呼声音吵得我都睡不了觉，然后我就去买了一个卫生纸啊，然后他说我这个纸不行啊，那个会破，那你用我们家那个不会破。